大家好，大家好！托你们的福，今天太阳如约而至。你们肯定可以看到我后面风景如画。不过现在我邀请你们，非常轻声，非常轻声。今天我想谈的是大自然。大自然没有一个人从名词名相上听到之后会不懂。可是我想问，我们曾几何时真正的感觉过大自然？感觉到大自然。我旁边有一片麦田，无边无际。这片麦田将要变成我们盘子中的各种食品。面包、馒头、饺子等等，当然我们还有蔬菜。比如我们在用食的时候、做饭的时候，我们是不是曾经有过一丝念头，说我是不是曾经跟蔬菜链接过？我估计很少有人可以这样做。大自然到底是什么？今天我们对大自然来说是什么？所有的人都会去公园里和名胜风景区照相。我们是照片前面的主人。我们以我们为中心，所有的大自然，甚至于旁边的朋友、名胜古迹，全部是我们为了做以我为中心的这张照片的工具。所以我们生活在大自然中，我们不曾知道大自然到底是什么。但是大自然，其实没有大自然，我们完全不可以生存。我们生命中，你可以现在放眼望去，你可以看到的任何一个东西，都是从大自然而来的。试想一下，大自然是如此的慷慨，它是多么的慷慨。所以我刚才说，我们要静静的、轻轻的进入这片树林。太阳已经如约而至。花草、蝴蝶、光都在这里，我们可以听到鸟的叫声，听到了吗？鸟的叫声。是的，大自然刚我们来的时候，我们要保持一份敬意，轻轻的，我们可以看，我们可以听，沙沙的树叶声，雨声、风声。如果你愿意，太阳光都会有声音。没有大自然，就没有我们。没有呼吸，我们1分钟都不可以存在。可是我们什么时候注意过我们是在呼吸？很少。我不知道大家感受过没有？你家里的动物，你的狗啊，你的猫呀，不管你养了什么，它们常常是非常临在的，它们和这个世界是一体的，它们从来不会觉得它们与世界是分开的。我们不同，人，我们是不是有一点傲慢？我们真的是不是要想一下，我们是不是有一点傲慢？我们认为自然是属于我们的，我们可以把自然标价，任何东西都标价。这片麦田肯定是有价格的，这些森林也是有价格的。我们可以去砍伐古老的树木，让它成为家具、房梁。我们可以开采矿物，成为我们的首饰。
这个我就不去更多的去说了。就是我们如何对待自然，我们把自然当作神，但是真正我们可以拥有自然吗？我现在要请大家跟我一起漫步进入那片美丽的树林，好不好？大家也可以想一下，今天我特别想让大家通过艺术来呈现一个东西，它叫做根。从现在开始，你们不要去想象那个根须是什么样的，根须是什么样的，你们先不想，你们只是把根和万物连在一起就好了。走吧。看，这么多的花，好多颜色。这个很像我们的三七草，神农尝百草。这个粉色的小花是止血的，这个都是可以食用的，有很多维生素。哇，看那个黄色的这些花。大家肯定都看过梵高的作品，好漂亮啊！梵高画这些画的时候，肯定是在野地里采来的。是的，我们把什么东西都标上价格，但是生命本身跟价格有什么关系呢？其实完全没有关系。我们人类离这个世界已经太远了，太远了。一个艺术家，当他感受到生命的能量和创造力在他的身体里流淌的时候，他会创造出很多东西，是很简单的东西，比如梵高的穿旧了的鞋子，他的椅子和这些黄色的花朵。今天他的一个作品可以卖到2000多万美金，但是当时他在画这个花的时候，这个花给予他的生命价值是无价的。我们无论再怎么样用更高的美金去追生命是值多少，我们都永远追不上，因为我们人类不可以拥有所有的东西，我们把什么都标价，有的人甚至于把土地都标价。我们还要标价什么呢？星星、月亮。未来当我们要彻底的使用太阳能，我们如何标价？我们能爬到月亮、太阳上，把它切成一半一半的，来让我们来分享吗？所以就是，如果我们离开大自然，如果我们离开生命，我们就是自杀，集体自杀，还不知道，还要在自杀的过程中傻笑、数钱。比如说，孩子会问，说我的身体是从哪儿来的？那他肯定会想到爸爸妈妈，但是爸爸妈妈的身体又是从哪儿来的呢？佛陀的身体是从哪儿来的呢？可能我们很难去想象。
医学会用各种他们少得可怜的知识，只是属于三维人的知识去了解我们的身体，但是我们的身体、地球的身体、森林的身体、花的身体，都是一个比我们大得多得多的生命体系、生命智慧、宇宙智慧，用爱创造，用爱。爱我们可能说的太多，我们三维可能没有任何词可以描绘爱是什么东西。所以现在我们应该回到一个大的意识里面，我们人类要和我们所生存的地方合一。这样的话，当我们进入树林的时候，我们会对这个森林产生一种敬畏、敬意。你认为生命跟你是分离的，但生命绝对不是跟你是分离的。我们忘记呼吸，常常很多人突然有人问你在呼吸吗？哎呦，我也不知道我是不是在呼吸。但是维持你生命的是什么？就是那个一呼一吸。植物也在呼吸，树木也在呼吸，宇宙也在呼吸。那我们可以想，当宇宙它呼吸的时候，那很可能已经亿万万年过去了。我们说宇宙有一个创始期，乒乓，但是也可能那就是它的一个呼吸。我们现在还在它的呼吸里面，还没有到吐气的时候。是时候我们要回到一个生命整体的意识中，回到我们的细胞里。你想过我们的细胞吗？你想到这里是整个生命体的一部分，我们也是这个生命体的一部分。我们的内部也有很多像我们一样的有意识的、活生生的、有智慧的细胞，在维系着我们的生命。人类的身体里有上亿个细胞，你应该把它们想象成和你一样的，有眼睛、有思想、有疼痛感、有喜悦的无数个小小的生命，它们在维系着你的生命。人类必须提升自己整体的意识，不然的话，我们会毁掉我们所赖以生存的这个世界。我们再走走。这块大石头已经有好几百年的历史了。这个是法国太阳王。法国太阳王在他最强大的时候，他的心是如此的膨胀，他想拥有全世界，他就把这个枫丹白露的3000多公顷的树林化为己有，所以就有了这样多的石头。这个森林里有成千上万这样的，这是280号这样的石头。这个是当年法国太阳王要把这3000公顷的树林变成他的私家花园。这也是第一次在世界上有一个有一个王把一个巨大的森林用这些大石头标出了一条一条街，每个街上都有一个名字。所以当我们人的我执
强大的时候，我们就会忘掉，我们就再也不会跟那个大的生命体去链接，我们开始自大，我们就开始把整个世界开始标价。今天我们想画的是根，一棵大树，无论它是什么树，都不是那棵大树。这些小花，无论它是什么颜色、什么样的形状，它都不是那个名字。其实我们英文、法文、中文叫的名字都不同，但是可能在这些植物的背后有一个共同点。这个共同点是什么？是它们都是从同样的大地的土壤中长出，它们里面的成分是同样的成分。一个更大的共同性是什么？是在这些花的下面有去年的腐叶，有死去的枝，所以在这个整个这片树林里，生和死是一体的。死是为了重生，重生是为了死，没有谁比谁更好。我们可以去看一下腐烂的叶子下面，一定有新绿的嫩嫩的小芽。我记得我曾经在自己难过的时候，到森林里坐着，1个小时、2个小时过去了，你只是随便乱看看，昆虫爬动，蝴蝶在飞，那个时候你突然就会产生一种喜悦。有时候你并不知道为什么你由悲伤转到了喜悦，其实是因为在死亡和悲伤的后面有一个对你的挽救，一个援助，就好像一切都不会死，只有新生、出生和转换。任何东西它都会转换成另外一个形式。形体其实是虚幻的，它是外在的一个相。如果你可以开放你的意识，开放了你的意识以后，你的思想就无法用各种恐怖的或者是杜撰的故事来左右你、驾驭你。当你宁静的时候，你会看到死亡。死亡是一个那么自然的事情，没有比死亡更自然的事情了。如果死亡和新生总是一呼一吸的存在着，那么我们可以通过大自然就看到我们全人类也有这样一个共同点：一切的死都要变成一种庆贺，因为你会回到一个宇宙的宁静的源头里。你的死好像是一个准备重生的一面镜子。这一点，不管你是一个腰缠万贯的富人，还是一个身无分文的穷人，或者你只是一个快递小哥，你也可能是一个影视界非常有名的明星，所有人都仰望你，世界上一切的好处都聚集在你的身上。但是你和快递小哥都将回到那个源头，你一定会失去你的身份，一定的，因为早晚你是会不复存在的。在这一点上，我们和森林有什么不同呢？你其实就是那个大生命体中的一个美好的细胞。所以当我们
给任何事情都标上价，标上名字，我们就和对面那个生命体，实际上也是我们生命体中的一部分彻底断开。我们开始用头脑去思考，我们面对一棵树，我们首先会想的是这棵树叫什么名字，它是什么样子的，它是什么颜色的。有些人会想得更远，我如何可以利用它。但是很少会有人一下子被这个树的本质所吸引，尊敬地去望着它，去赞美它。为什么？它带给你喜悦，透过它茂密的绿叶，太阳光可以穿进来，你看到它，它改变了你的心情。如果我们可以对我们的孩子今后是这样做的，我们不告诉他们任何事情叫什么名字，我们让他的小心，他的小生命，他的小灵魂去拥抱这个世界，去拥抱这个树林，而不是去践踏它。第一个动作就是去折断它，完了拥有它，回家插到瓶子里，维持它几天的鲜艳。我们不知道是不是有人注意过你的植物，你家里的植物，你是不是看过它？你是不是曾经想过这个植物为什么在这儿？可能从来都没有想过的。我们很喜欢买大叶的植物，什么龟背竹啊，各种大叶的植物，我们要让那个植物为我们招财进宝。其实有这样一个办法，让我们重新去思考生命。如果你接近你的大叶植物和你的花，你带着歉意接近它，你对它说，抱歉，我一直没有注意你，我一直都把你当作我拥有的，我随便可以使用，而且是陪衬我，或者是在我的思想里可以给我招财进宝的东西。我今天我要重新感觉你，我要感谢你。如果你真的可以这样做，会有一个奇迹发生。这个奇迹就是，首先你会年轻5岁，甚至于更多。其次，你的心开始丰盛。你以为植物不可以和你沟通吗？它会和你一起感受到你。当你赞美它的时候，它会用它的气场拥抱你。当你的心是这样变得丰盛的时候，你用不着这个植物，你的心就开始招财进宝。因为你的心更丰盛，你将更有更多的财富。我们接着溜达。这棵大树，起码有，我少说500年。因为在这个树林里，所有的树上如果有一颗蓝色的圈儿的话，说明这棵树是非常古老的一棵大树。这棵树上有很多寄生植物。我给大家讲一个小故事。我以前一直以为那些寄生植物会杀死那些古老的树。我曾经带着孩子，带着朋友，背着包，在那个包里放上很多小锯子。我们常常到枫丹白露的树林里把那些寄生植物锯掉。有一天我们被森林管理员抓住了，一定要罚款我们。我们就说我们在挽救这棵树，我们觉得它可能会被这些寄生植物杀死。森林管理员大笑说，你们什么都不懂，说如果我知道这个寄生植物会杀死这棵大树，我早就把它锯掉了。说真正的树林，他们有他们的几千公里方圆几千公里的每一个树的生态，
都有它自己的一个自理自律的一个规律。死掉的树木是心甘情愿为这片树林带来营养的肥料。那么这样的大树，这种寄生植物，它会在这个树根下面产生一个化学反应，它可以促使这棵大树更快的在下面去吸取营养。所以任何一个树，一片树林都有树王，这棵树就是一个树王，所以他们点了这样一个蓝色的圈。我们在树林里也看过，前几年有很多很多的松树都死了。为什么死？是有很多很多的毛毛虫在松树上做了特别大的蜘蛛网一样的茧。当时我们就觉得，哎呀，太可惜了。但是森林管理员告诉我们，是因为这样的树木被人为的种植了太多，这是一种松树，它长得很快，它把整个那个生态都破坏了，因为它完全不是自发的。那么这些毛毛虫就会从别的森林来，为了挽救这片更大的森林的生态平衡，而去杀掉那些在这个树林里可以带来坏处的松树。所以你看，我们有的时候真的应该放手放下，什么都不要再去控制，我们只是在和大自然一起。我们爱大自然，大自然爱我们，让所有的生命在一起共舞。我们现在可以来完成我们的根，怎么样？我都准备好了，一直背着。现在我可以轻松一下，找个地儿坐下。你们如果自己身边有纸和一些彩笔，我第一件事想说的呢，是我们不是为了画像什么东西，今天的事情跟三维没有关系，这里也不是一个学习绘画的一个学习班，我们是要用绘画这个方式来链接我们自己内部的能量场。我们刚才说过根，我们可以尽情想象根是什么。其实我现在都可以说啊，我的小辫儿也是根吧，上面有一根一根的须，都可以。根，我们今天要画的是借用绘画这种方法与我们内部的高维智慧链接。它跟生命里的根没有关系，这个根我也不想说它是什么。如果说任何一个名词名相都不可以来比喻我们所以可以看到的世界，那真正的世界在哪儿？是在我们的心里。我们在外围再也找不到别的维度了。你可以挖地，你可以坐着飞机火箭上天，你找不到别的生命，你也找不到火星人。但是我们的高维世界有一个通道，就是我们的心。当我们进入我们的心的时候，那里面有一个天窗，这个天窗是高维背后有无限潜力，有无限生命力，但是未显化的世界。高维世界通过我们，通过森林，通过一切我们可以看到的这些生命体来到我们这个世界。那如果我们想链接我们的高维，我们要回到我们的源头。为了我们的根，我们做一次冥想，怀着深深的感恩，把自己外在的身体消融在大自然中。一片飞来的绿叶，请你把意识放在绿色之中。
消融、合一，没有二元分离，没有界限，绿色的震动从你的全身流过，进入更深的大自然中，你与大自然合一。合一后的你，是供给全世界人类、地球资源的你。你与大自然一起滋养着万事万物，你是万事万物的根。从容的把你的觉知带回来，慢慢的睁开眼睛。我静静地感受一下根，就像我从来都不是画家，我从来都没有画过什么。我把任何我看到的东西都与根连在一起。那现在如果是用写作，我让你写作，我说根是什么，我估计会很困难。你会写一个大的根字，然后你围绕着这个根你会去描述。但是绘画不一样，绘画你可以用更深更抽象的方式，你可能当时不懂，你可能需要1天2天。所以我建议大家，当你画根的时候，你不要想，没有任何形象经过你，你静静的在那里感受根。哪怕你觉得你的手指头是根，很好，你的心血管是根也很好，但是我邀请你去得更远，去得更远。千万不要画得像3维的什么东西。如果是我自己现在在这个本子上，我要做什么？首先我突然有一个灵感，我要闭着眼睛去找颜色。比如现在我有一个2的数字，那我闭上眼睛，我会去拿第一个颜色。我拿这个第一个颜色的时候，是谁在邀请我？是我的心。我不要想，只要你想就完了。第2个颜色，好像还有第3个。学会在宁静中，让你的高维引领你。我拿到3个颜色，哪个都不像根吧，但是它一定跟根有关，跟有关。回到你的内部，
有意思，我这里有一个法传2个字，没有一件事情是偶然的。准许你的手，在你的手里有一个气流，准许这个气流引领你，完全放弃想象什么东西。这样的静心做法，对三维画像什么东西的艺术是完全的一个颠覆。这个小小的叶子留在这里都不会是偶然的，没有什么事情是偶然。我邀请大家一起观察这个被风吹动的小小的叶子，完全的放松，你们会有一些觉知。以后我们可以共同探讨。一切都凭直觉，允许一个像气流一样的力量来指引你，放掉所有的贪。准许你放松。我感觉够了。当你们画完的时候，如果你没有马上有一个觉知，你可以把它放到你的抽屉里、枕头下面任何一个地方。如果3天以后、1个小时以后，甚至于1个星期以后，你突然想到你的根，你把它拿出来，我敢保证那个答案，你所需要的那个根的答案已经有了。我来小心的留着这个小小的叶子啊，还是飞了。什么都要放下，我自己贪心还要留着这个小叶子。感谢大家，感谢，再见，我们再次沟通。我希望看到大家的根。